今天啊，下雨下了一整天了，从昨天晚上就已经开始下了。我看天气预报呢，今天还要下到天黑，而且明天也还要下，干不了什么事情，在家这样子呢，就是没事情做，人呢就会慌了。我呢就想去我们买的房子那里看看我们房子的情况。我们房子那里啊，有2天没去了，3天了我。今天去看一下吧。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维安娜。拜拜。拜拜。他们在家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自己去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维安娜。维安娜，拜拜。你怎么走了？我要去我们买的房子那里看一下，你们在家等啊。为什么？我就想去看啊，在家等吧。不知道那个水啊有没有继续涨上来啊？这个雨呢，说大也不是很大，说小的也不是很小，应该是会涨上来的。上一次我们去到那里，那条路走不了，这一次估计也是走不了的。刚才在家感觉雨下的不是很大，就一般般的，但是出来了之后，到这里了，发现雨还是蛮大的。我现在已经到了农村了，然后车已经停好了，去看看吧。刚才来的路上也看到路上有好多的水流啊，所以这个感觉不涨水都困难了。应该呢，水又涨上去了的。去看看，去看看。哇，我看到有人在钓鱼耶！下这么大的雨还在钓鱼，真的是钓鱼上瘾了。也有人在放牛，看他们骑车来停放这里了。这个路上呢，还是被水淹没，还是过不去。但是我发现了，水比上次少了。上次我们来的时候水很大，看这些地上有这些杂草，上次水是淹没到这些杂草这些来的，现在啊已经降了，降到这里来了。所以说啊，水没有上次那么高了哈。我现在淌水过去啊，看看能不能走到那边去。哇哦，这个水面上有好多的这个杂草，这里有2头牛，它的主人在那里，没有那么深。上一次最深的时候是超过膝盖上来了，看这里是最深的了，还没有到达膝盖上面，说明了这几天都有在流走，这个水呢都有在下降。下降了，比上次下降了不少。哎，我记得我们3轮车不是停这里的，我记得我们3轮车是停在那边，怎么被人推到这里来了呢？这头盔都掉这里来了，要放3轮车上面的头盔的。拿头盔来挂放这里。哇塞，下这么大雨还来钓鱼，真的是钓鱼上瘾了。他们已经到我们房子路口了，这水位是有所下降的哈，这几天有下降了。来看我们砌的这个墙这里，前几天水位最高的时候都差一点点要淹没完了，现在真的是有下降下去了。
现在砌的这个墙上面的这排石头露出来的还是蛮多的。上次来的时候露的很少很少。哇！这个房间呢，就有一个地方像漏一样的，就我们堆柴火的那里是湿的，就那里漏了一点吧。我还以为雨季过了呢。这个墙在这里还是蛮牢固的。我们呢要陆陆续续的给这个房子粉刷白色了，然后地上呢也给冲洗一下了。这两项的工作呢都是比较简单的，如果弄顶的话就稍微要困难一点。比如弄顶铺杂草啊，不是铺杂草，就是铺草皮、假草皮啊，铺那种的话还是蛮困难的，所以呢可以先弄下面，弄地上和墙上。把墙上刷的白白的，然后地上弄得干干净净的。我们买那个洗车的那个水枪，来把地上给冲一遍，这样子呢就会干净很多。这些墙啊，我们刷白了之后，应该也会干净很多。今天来这里呢，也是做不了什么了，只是说来看看房子了，因为下雨下这么大，做什么都不方便。这个竹竿在这里倒的，不知道是人为的还是自己倒的。我要把这个竹竿给拉上来，这样子呢，大家在这里出现意外的话，用会比较方便。它应该是这样子立在这里的。应该这样子。这样子大家才会看得清楚。然后这个圈子，就这样子大家才会看得清楚。好的，立起来了。我发现这个杆子在这里啊，经常会有人来拿去用，不知道拿去干什么，也没什么急救了，他都要拿去用。用了呢，他又不拿回来。我已经发现好几次了，有些人用完了之后就直接丢在那里。之前我发现过，在这个树下旁边的这里，我发现过2次了。下雨这么大，做不了什么，就先回去了。哇，这个草中间的这一格积满了水，然后两边的都没有积水。我想啊，两边的是不是漏了？这里有2个人在钓鱼。看他们推3轮车过来，应该是他们要推过来坐吧。3轮车前面那里是可以挡雨的，他们坐在上面，就让他们坐吧。我们回去了。